Hello， 大家好，朱春露在澳门入场看赛车，很多车迷除了欣赏车手的高超技术之外，其实大部分都喜欢看撞车。今届很多场赛事其实都撞过车，亦出事过很多次红旗。不过今早进行的澳门房车杯发生了小插曲，不是撞车，是葡京湾转上加斯兰天桥附近有一幅悬挂的大赛车宣传横额 banner， 因为太大风局部脱落，影响赛道安全，大会紧急出示红旗暂停比赛，要进行抢修了。有网民就说，哇，乜咁豆腐的那幅 banner 吹两吹就跌了下来。好彩啫，如果不好彩跌了下来，遮住了个车手的挡风玻璃看不到，咁撞车都不知道计边个数。不过网民亦抱怨啦，话今届的红旗好像多了啲，一红旗出安全车之后啊 cut 圈数，差不多每场赛事都是咁样，就会影响了赛事的观赏性嘅。不过今届赛事除了看赛车、看车模之外咧，仲有看成成啊，因为今届赛事啊，郭富城亦嚟澳门啊参赛。驾驶88号战车出战澳门房车杯嘅，郭富城喺排位赛前今日接受本地媒体嘅访问，话今次嚟澳门以客席车手参加，代表效力嘅车队出战，喺过程中啊预赛预操，佢话好耐冇参赛，自己好喜欢啊赛车运动，亦可以筹款喎。原来佢话感谢赞助商将啲善款放入佢嘅慈善基金，又话慈善基金成立以嚟赛车系其中一个項目的籌款，最重要呢可以幫到人嘛。成成又說參加的澳門房車杯有很多職業車手角逐，很高興透過比賽能夠在他們身上學習，真的謙虛啊。他亦祝我們的70屆大賽即圓滿成功。總之成成的車場所到之處萬容空巷，個個都圍著他來拍照，還受歡迎過啲車模，車模真的要檢討一下啦。好，呢一集就睇到先，而家得想支持我，可以掃片尾截圖二維碼，多謝你哋，我哋下集見。